我的天哪、啊！哇，掉下来！哎，你现在是 ？Oh my god！ 哇哇！救命哦 ！Oh my god！ 我要死了 ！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方舟生存进化，我是老头 Old Man， 今天依然继续我们的原始恐惧模组大冒险哦。那上一集呢，我们这个抓到了这只霸王龙，以及我们的飞龙，还有我们的南方巨兽龙哦。哎，上一集我们抓蛮多的嘛，我们还抓到这只毒的霸王龙嘛，对不对？就是装饰品嘛，摆好看的这样子，好不好？我们好了，我们看他可怜，帮他做一下安好了。好，我去帮这只霸王龙做一下安啦，要的材料应该也不会很多啦。哦，然后呵呵。那你看到这上一集我们死掉喷的装备啊，不理他啊，就直接让他放在这个地方。因为呢，今天我们要做的东西可不一样了哈、啊，就是呢，我们要直接改做精英装备了。不是啊，顶尖装，好不好？还是我们要再做好一点的，做这个啊，这个的装备的血，我好像私下有去多打一点啊，在哪里啊？我记得我有多打哦，在这里哦，67个，还是我们直接就越级了啊？这个装备防御一次400，那顶尖的嘞，顶尖的一次300，那我觉得我一并就直接做这个好了，好不好？啊，感觉这一整套会比较猛啊！哦，做的速度还蛮快的嘛。好，做完了 ，OK， 那这样既然都这样做完了，那个我们就把血拿回来哈。好，然后我们还要帮那一只毒系霸王龙做一下的安啦、啊。那个安应该是在这个地方。哦，这里 T 开头的。不是，是三角龙。也不是，这个迅猛龙。这个吧，缺纤维。纤维是有这么缺啊？我记得我应该是有才对啊。哪里个？哇，不会吧？我居然没有纤维，居然没有纤维，找到了对不对？200多个，我、勉强还可以做一个、啊。哇，到时候特缺纤维，想办法吧。没关系，我们先帮我们霸王龙上个安啊。带完之后呢，今天我们依旧是要去出发、啊。然后老头呢，私底下稍微逛了一下，有没有看到老头下面逛了一圈？啊，这个仙境传说地图呢？沙漠地区已经开放了 不过呢，沙漠地区呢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啊，整片一片荒芜，全部都是沙漠啊、一片荒芜啊，所以说我觉得就不太需要去往那个地方探索，因为那边好像还是才刚开发没多久，所以说原始恐惧模组的恐龙不会在那边出生，所以说我觉得也不用去一趟了啦啊，只是最近刚开放，老头好奇心。好、好奇心作祟，直接就飞过去看了一下，啊，其实就有点类似像那种撒哈拉沙漠那种感觉。啊，我的安怎么不见了、啊？东西太多了，麻烦了。REX 找到了 ，OK， 点一下符咒。哦，凶狠哦。被踩到脚趾头了是不是？啊，我靠！好啦，把它放在这个地方。啊，对哦，然后还有这一只啊，这一只呢，天空霸王龙。之前那个有观众跟我讲说，它其实可以翻译叫做天什么？天体霸王龙哦，其实不好听，我觉得叫天空霸王龙感觉比较好听一点哎、欸，好不好？可是呢，我又想到另外一个名字了，蛮适合他的，好不好？就直接叫做蓝白拖鞋。你们觉得它的颜色很像蓝白拖鞋吗？哎、欸，蓝白拖，然后你以后就叫蓝白拖了，可以。好啦，那该有的东西，哎、欸，我忘记装装备了，可以的，差点忘记装了。这边，哦，这一整套穿上去防御加2000，啊、哦，还可以啦，勉强接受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依旧也是要去外面探险啦。然后呢，
老头没意外的话，应该是会往最右边的地方飞啊。啊，最右边的地方飞的话呢，那个地方老头刚刚看了几只啊，还蛮猛的啊，好不好？我们把画面到大那边再给大家看吧。好，等一下这是什么东西？哎，这只是什么？传说的雷龙。我觉得我们在离开之前抓一下这只传说的雷龙，好不好？感觉很酷哎、欸。抓一下，抓一下，颜色好特别哦。反正不无小补嘛。嘣，躺了，好，应该吃果实。我来喂你吃果实。来吃。他拿走了我的，干什么东西？谁说你可以拿的？你把我补血吃掉，你现在好意思？没关系，其实我还有。算了，我先驯服再说。哇塞，要把我那个补血吃掉啊！他是吃多少的？他该不会把我五秒补100%吃掉吧？哎，真的嘞！哈哈哈，他把我五秒一补100%的吃掉全部哦，没有在这里啊，吓我一跳。还好，那我还可以勉强原谅他。我要整个吃掉，直接烤爆他，我告诉你，所以他已经死了，水懒了，好不好？好，给我一点时间，就可以驯服他了。虽然我也不知道驯服他可以干嘛啦，好不好？就觉得他的颜色蛮好看的，把他带走，还蛮酷的。哎呦哎呦，这边东西这边恐龙也太多了吧！起来了起来了，好了，先让你回家。我觉得会很卡哦。OK， 兄弟们，我们回来啦！各位看见前面有一只着火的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着火的大地缆，这应该是大地缆吧，对不对？这什么东西啊？哇塞！这是什么 Demonic 啊？应该是这样念吧？着火大地缆欸，这是可以抓的吗？我还蛮好奇的。等一下，我现在纳闷是这个着火的大地缆，它的驯服的道具是不是跟我想的一样啊？我来看一下哈、哦，它所驯服的道具会不会是我所说的那个很难制作的那个东西？这个吗？是不是啊？我看一下英文名字。好像不是的样子哎、欸，没关系，我们先把它射晕，再看情况吧。还是说这个英文名好像也没有提到的样子啊？对不对？没有提到啊。这个也是，好像不是这些的样子哦。没关系，它能不能射晕啊？对哦，用望远镜照就知道啦、啊。哎呀，挡住了。啊，它血是野生，它是可以射晕的。可是那只很讨厌的霸王龙居然在那里！我靠，这边生物也太多了吧？等一下，我要射法！我靠，什么声音啊？我的天哪、啊！这是怎样啊？阿尔法的兽头兽，这是戴斯啊，不是兽头兽了，阿尔法戴斯，完蛋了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啊，这又是什么东西？传说级的施救兽，哎，我还蛮有兴趣的。我先想办法。那一只站在那边，我怕它直接晕倒，我先杀它，先诱引诱它，我要用我的那种高处俯冲把它撞死。呀、yeah! ，哎，怎么没有？啊，卡住！哦，发生什么事？啊，快跑！哦，这红树林让我有点累格啊，物件太多了。Fire！ 哎，有打到吗？啊，这只原始的霸王龙有点恐怖哦。哦呦，摇了93万，去死吧！不是你死就是我活。可以。嫩。去吧，哎、欸，不要烧到我们要的哈，那只着火的大地缆，
硬哦，去死吧！哦耶，解决了，太好了。好，那只是阿法大地蓝，就不要了。哦，那还有什么？哦，还有害鸟、哦、啊，那是着火大哥嘞，着火大哥在这里。着火大哥你好吗？着火大哥，有了，着火大哥躺了。我看一下要怎么喂他、啊。着火大哥大，我来试试看，给他吃这个好啊。对啊，是这个啦，没错啦。英文名有对得到。哦哦哦，干什么东西？哇，敲一下着火31万。哎、欸，这个大地蓝屌哦。啊，着火了，着火了。我们还可以让他坐下吧。可爱的大地蓝坐下了。哎、欸，这不是大地蓝啊，这个是不是？是啊，是大地蓝吗？哎、欸，你说真的，我有点忘记了、欸。我记得好像大地蓝可以坐下嘛，对嘛？对啦，你是大地蓝啦。好，好起来。我在想要，哎、欸，我没有他的鞍吼，先把他带回家好了。我们多抓几只，啊，再来玩一玩。回去喽。有吗？有回去吗？有。OK， 刚刚那边还有看到有一只我还蛮想抓的，好，我们稍微看一下，火焰大地蓝的，再来什么？还有什么可以抓？我们刚刚不是有看到一只我要的那一只啊？传说施救兽是不是？没看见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传说施救兽不见了。等一下，那个什么戴帽子，等一下。阿芝现在有什么情形？这个是怎样啊？大地蓝一家亲是不是？啊，你那边着火了就算了啊，又一只着火的啊，这边又一只戴帽子的，现在是什么情形啊？哎、欸，那边有一只嘟嘟霸王龙哎，抓了抓了抓了，走开哦，走开哦。哇哦！我被用晕了，我被突袭了 ，no！ 兽头兽突袭，兽头兽突袭，我晕了，我晕了！哇！快跑！我着火了！我的天啊！哇！掉下来！哎，你现在是 ？Oh my god！ 哇哦！哇哦！救命哦！Oh my god！ 我要死了！林北被爆熟啦！啊，兽头兽阴我，他刚把我从坐骑拉下来，怎样？靠腰又被拉下来。最好是这样哦。啊，东西嘞？哦，黑暗。哎、欸，这什么？哇塞，那是什么鬼东西啊？黑暗施救兽跟这 Orange 霸王龙吗？是 Orange 吗？哎、欸，真的呢、欸、，Orange 可不可以抓、啊？不知道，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我要抓那一只会戴帽子的、啊。那戴帽子在哪里啊？哇，死定了！啊，他没有办法晕哦。我靠，等一下，这速度好快啊！啊，他没有办法晕眩呢、欸，可是他上面不是写他野生吗？这戴帽子是有病是不是？没关系，我在这里，我再对他开一枪，林北点不行，还是说他用喂食的方式驯服呢？这个我就不知情了。什么声音啊？真的没办法哎、欸，哎呀，唱歌哦，哎呀，唱歌哦。啊，他招那什么鬼东西啊？小小只的，那小小只是什么？跳鼠啊！我把它咬死好了，好不好？我把它咬死好了。单挑啊！单挑，单挑，谁比较强？哇，干嘛 ？Magic！去死吧！赢了，结束了，我杀了他了，
什么都没有拿到，他到底是出来干嘛的？啊？这家伙到底出来干嘛的？有没有包包？我看到包包了，会不会细节就藏在包包里面？我被邦尼兔咬死！啊？邦尼兔，我被这兔子打死啊！啊！我生平第一次被兔子烤死，玩方舟玩了两三年了，被这兔子弄死。Are you kidding me？ 我、哦、看到了，这可不可以直接驯服啊？那边还有一只黑暗的，我们现在顺便连黑暗的一起抓好了啦。啊、哦，我们先看，远远的把这只黑暗的先射下来，没射到。霸王龙走开！有 ，Orange 不能晕，睡哦 ，Orange 不能晕。那我那做 Orange 的子弹是要干嘛的啊？我看一下，这边没有相关的驯服方式。今天我先把这只带回家好不好？就这只就带回家就好。看你是咬屁咬哦！你咬什么东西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把它叫起来！它吃什么啦？它是吃什么起来的？哇，弄不起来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它吃什么？我们上次那只雷霆，我们是为什么喂它起来的？传送门吗？也不是，一般的肉吗？哎、欸，我突然不知道它是什么起来的、欸，哎，不是这个，也不是这个，都不是彩虹吧？哎、欸，哦，起来了，它吃彩虹啦！哎呀，一个紧张什么都忘了，啊，一个紧张什么都忘了，哎、啊，完了完了，我死定了，我觉得我要被追了。这边生物实在太多了，太夸张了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哦，那个蓝那个啦，那个物资箱啦。啊，我们多了一只黑暗的，黑暗的在这里。来来来来，哎呀，这些拉不回来是什么情形？就这样子让它吃是不是？一个神卡拉不回来了。算了，那就这样子吧。我看一下哦、喔，哦、喔，就变成黑暗光线这样子。那 C 键有什么功能？没功能。这只就跟那只光明狮鹫兽差不多啊，差不多啊，差不多一样的意思啊。哦、喔，啊，就只是颜色比较突出而已。啊、喔，颜色就是比较属于黑暗的那个风格。啊，给你们看一下样子。还蛮酷的啦，我觉得。不过我必须把你带回家了，因为接下来的事情呢，只需要我跟我们的天空霸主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你们应该很想看的就是如何挑战这一只吧，好吧？我已经决定了，林北已经决定了，杀！我放弃了，伤害好低哦，不行啊！这只不行啊！啊啊啊！不要咬我，不要咬我！算了，以后再挑战好了。我们先离开。找到了，就是你的，搞得我好辛苦哦。哇！冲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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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！呜加！哇！超级大爆炸！我炸！哎、欸，不能再放了、哦。他这个炸有 CD 时间呐、啊，不能太快。轻轻扒一下，好不好？我要轻轻扒一下。你是在看啥？你是在看啥？扒几啊呢？哇，这个炸居然有十几万呐、啊，超多的哎、欸。攻击成长又很可观，可惜他不能跳，也就只有左键跟右键而已啊。不过还可以接受，不错不错，速度够快，嘣，全死人啊！火焰大地啊，超屌的，
好不好？今天差不多先到这里结束啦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也觉得我很累了，搞了这个搞得有点辛苦啊。好，我们先让他坐下，你走开要三，你走开要甲龙 ，sit down， 好吧？那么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里结束啦。如果喜欢影片呢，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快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继续我们的原始恐惧模组了，下一集再见啦，拜拜。